岁月的甜，掀起相片，对恁囡仔时，无喙齿，笑眯眯，流汗插插地，头大大，头毛煞无规矩，逐工毋是困，就是吼要食呢。一个顾三个，真正是磨练。阿母心内无怨言，大个是姐姐，相片翕上济。阿爸讲，相片分4份，以后恁全家一人扎一本。阿母将恁臭年代的声，当作宝贝录起来听，学唱生日快乐歌，学唱一边爷爷，袂晓讲话的笑声，实在是真好听。录音带、相簿是无价，以后恁拢有家己的厝体。阿爸阿母看遮个，听遮个，凉凉的风，做阵稳稳仔行，度过年老岁月是甜的。